放的这个用原始点刺好的牛皮癣，这个牛皮癣的这个案例我们都看到越来越多。其实我们还有很多很小的案例也都是牛皮癣，但是呢时间的关系就不一一播出。但是最近九月份嘛才做了一个牛皮癣的案例，比这位日本人还要严重。你想想看哦，这么严重，但是我们更短的时间就把它做得好到这样的程度。那这个案例你们一定要看啊，我们来分享这个案例，牛皮癣案例。那他第一次来的时候看到他的情况，我跟他说绝对会好。为什么？我有信心，我有信心，我跟他说会好，他也有信心。对不对啊？这最要紧。同时我也跟他讲过，将来恢复过程中间你可能会碰到表皮硬崩，可能会碰到表皮溃裂，你也可能会痒，你也可能会肿，你也可能会淌水。因为事前我已经给他打过防疫针了，所以他心里很笃定，知道这些现象只是过程，所以这些现象出来的时候他并没有很紧张。我第一次给他按推完了以后，我给他敷姜泥，腿上敷了，他一个晚上没有感觉，没有灼热感，手上有微微的。他唯一的改变是他从当天晚上回去八九点钟睡觉，睡到第二天下午四点。第二次来的时候我帮他再敷姜，他手上过了十分钟有一点灼热感，但腿上还不明显。到第三次的时候腿还没有出门就已经有灼热，那么这个中间他也产生了皮肤绷得很紧，有灼热，有溃裂，淌水。淌水的时候他那个客厅套把它包住，包住以后那水淌了都湿哒哒的，然后又粘在皮肤上，然后穿着袜子穿着鞋子，那个水都把鞋子里面都淌湿了。因为他知道这一切是修复的过程，所以他不担心。如果一个志工没有这个经验，哎呦真的我不敢做。对不对啊？我们一没有信心，没有经验，一没有信心，他跟着就倒了，可以这么说，这正常现象。第一个月做完拍了这些相片， Grace 跟我说一句话，他说我觉得再过一个月我就会好。上个礼拜来我问他怎么样，他说好像有点有新的疹子，好像那个红肿小块出来，背上呢又开始有点不是那么平了。我说这很好，好现象。你要记得一点哈，尤其是这么重的患者哈，当他身体在恢复的时候是全方位的，所以后面还会反反复复反反复复。今天我又看到他背又好多了，背部第一天一个月后，这些都是恢复现象。他现在自己感觉啊，有精神，有力气，不犯困，是不是？不犯困。我觉得我们成功的因素啊，来自于患者自己本身的坚持跟配合。最奇妙的就是大概第三个礼拜的，我原来有的那个牛皮癣都正常了，我就觉得很奇妙。因为我十多年来什么都试过了，中医西医针灸。一个月的变化比对，一个月前一个月后，原始点大概三个礼拜就有这种效果。我觉得啊，太奇妙了，不可思议啊，在绝望中找到希望，就是原始点。因为我绝望好久，而且陈太太、陈经理和这些志工啊，真是很有爱心、很有耐心。他们的这种是让人感动。那我要继续努力。好。哇，都平了，你看。对。所有办法都试过了，只有在这里找到答案，很感动。那你们的答案我无法去弄。谢谢。看了这个案例，相不相信原始点威力？相信，相信。真的哈，真的让绝望者看到希望。不可思议，真的不可思议。不可思议，所以要谢谢那个张创汉先生的这种，我想是我们这一代将来后代人的幸福，最大的幸福，这种
太伟大了，太伟大了，嗯，很创新。然后这个效果在我身上看到是，就是 Mission Impossible， 太伟大了！十几年的这个流皮血嘛，不到三个礼拜，我看到我说啊，太不可思议了，好像在变魔术，有救了哈！哎，好像在变魔术，因为那个流皮血在这边十几年了，哦。几个礼拜，哎，就没有了。嗯，太奇妙了。呀，我很感激他们，也谢谢所有的志工，可以感觉到他们的爱心，就是让人感动。你说我不认真怎么可以？对不对？为什么说这个 Grace 的这个活动，我觉得比之前的都还要更严重？各位，你们有注意到？我们在擦那个陈大明的时候，他有点刺痛，有没有？十几分钟他就受不了了。那我们在做田中的时候，有没有发现他也好痛？他是几次以后才包十个小时，有没有？也有一个过程，然后就表示放下去那些僵凝，对他来讲都有刺痛的感觉。那这个 Grace， 你们刚刚看到那个腿，有没有看到？他有很厚的一层皮。那个皮呢？它那个皮已经是有多厚？你们现在这样看，像红斑性狼疮，你看它溃烂成那个样子，那个皮对看起来是很有价值的。这个也是一样。所以刚刚你看它这么厚，它跟它涂完，一直包到第二天，是不是？它都没感觉，都没有。第二次涂也没有，第三次出门的时候，你没有注意看吗？才有一点刺刺的感觉，所以你看看它有多严重。所以我们看是看这个东西，那它很配合，它的配合呢，是因为它知道这一个陪伴做不了它，所以它真的是做到二十四小时温敷，那它也真正的做到忌吃寒凉的东西。因为他讲的其实蛮多，很精彩，他的配合的过程。那我们因为时间的关系，就没有放这么长。那么这里呢，还有一个就是，曾经为了这个 Grace 的案例，其实他做了很好的安排。比如说像我们都不在，那我们不在，他们要继续做，对不对？那很长的一段时间我们不在，但是还是继续在好的志工的帮忙。所以我们会做一些安排，比如说像他一个礼拜要来四次，那他没有上班，我们呢志工就尽量的安排怎么样来配合他。所以我记得陈经理他是这样安排的，因为他开车到我们志工站要三个小时，他也不能太晚来，天黑呀，对不对？天气不好又不好开车，又是一个患者，所以呢他就告诉他，你想几点来就告诉我，我们就把时间公布给志工，志工自己来告诉我们这个时段我可以不可以来。因为他来的话要好几个人帮忙，因为要涂抹僵凝嘛，对不对？然后当然也要有这个女性的志工嘛，他按推，因为他的屁股也大，块头也大，也不能太瘦小的人啊，对不对？他都要安排的好几位。那就看如果要一点做，就看看哪几个志工可以来帮忙。要两点做，哪几个志工可以帮忙？我们要开放一三五六帮他做，哪些志工在这个时段可以来？那这个时段有时候会刚好跟我们开放时间同个时间，有时候不是我们的开放时间，但是你也不能因为没有开放时间就不帮他做了。你看这个过程中间能够好得这么快，你要密集的给他做嘛？那所以像这个案例，诸多的配合。他很努力，我们也努力，我们也展现我们的爱心跟服务的精神，那他也做配合，所以这个案例就这样成功了。这个案例呢，其实帮他做最多的是陈经理。其实我们有很多很严重的案例，陈经理都会亲自下去操作一下，因为也做给志工看，然后也告诉他们要注意哪些事情。为什么？因为我们做过，我们大概会知道会碰到什么样的情况，我们也会去注意患者的反应。
因为就比如说我们举个例来讲，那个田中先生那个日本人，你看他痛到这样子啊，会甩手了，会很痛啊，对不对？哎，这个时候你要知道怎么样帮他哦。我们都会跟他讲，等一下涂好，你的手会弹钢琴，对不对？这里事先跟他讲，但是你大概弹十分钟就不会弹了哦。那他就会知道哦，他开始弹的时候，那十分钟你就跟他讲讲话啊，聊聊天啊，哦，让他说说话，就分分心啊，就这样帮他。那你这样子讲，志工都知道啊。像那天我看到我们有一个志工，我就听到他在讲说，哎，你怎么还没有弹钢琴啊？就还没有刺痛啊。哎，我就知道，你看他们就学到了，就知道要怎么样来引导他们啊。好，那我们接下来呢，有一个案例呢，是一个肺癌啊，很严重的。我想你们最近有看到一个案例，就是用红豆袋大面积温敷解决他的疼痛。温敷缓解疼痛案例。我于2016年的夏天突然感觉身体不适，就去医院做检查。 CT 检查的结果是说右边胸膜有结节并伴有积水，为了确诊又进行了一系列的侵入性检查，做了两次穿刺和积水抽检，对身体的伤害非常大。我有机会聆听了张医师演讲的全部内容，对原始点升起了坚定的信心。是不是还要得到一个明确的诊断，对我来说已经没有那么重要了。我就在我先生的帮助下开始了一个原始点治疗的过程，这中间有好转也有反复。2017年的一月，我突然感觉到右背部疼痛，起初这种疼痛还能忍受，我就坚持不碰止痛药，自己忍疼。我是知道止痛药的副作用的，但是随着疼痛程度的加剧，这种忍痛的过程变得异常的艰难，尤其是在晚上，疼痛让我无法躺下，也无法翻身，我只能靠着几个枕头小睡一会儿。由于晚上睡不好，白天的体力和情绪都很差，在这种情况下，我不得不寻求西医的帮助，开始服用止痛药了。我开始对原始点产生了一些疑问，张医师最初发明原始点的目的不就是为了解决疼痛吗？为什么我先生在帮我按推之后，疼痛能够得到暂时的缓解，过一小段时间这种疼痛还会回来？原始点推广站的程经理和露娜，他们在了解了我的情况之后，就请我到他们的家里住一个星期，来帮我解决疼痛的问题。不仅无微不至地照顾我的饮食起居，帮我做可口的热性食物，帮我做红豆袋包裹式热敷和按推，还和我一起检查和反省我在使用原始点过程中有哪些不尽之处，给我讲了大量的原始点案例，帮我重新建立起对原始点的信心。我从到露娜家的第一天就下决心不再吃止痛药了，这一个星期坚持得非常辛苦，但是收获很大。我从第一天一夜无眠到这一个星期的最后一天可以断断续续地睡上四五个小时，这对我来说已经是非常大的进步。我发现用红豆袋热敷的止痛效果非常好，我以前在家里也用红豆袋，只是背在背上一段时间，效果并不是很明显。露娜就教我用包裹式热敷，就是把两片红豆袋加热之后铺在身体下面，然后呢再把两片红豆袋放在身体上面盖上毯子保持温度，这种效果非常好。我发现用红豆袋热敷的一个关键是人一定要静下来，用心去体会红豆袋的这种穿透性的热源在一点一点地进入到我身体内部，帮我修复体伤，加一个意识进去，好像这种疼痛就真的消失了。其实疼痛很大一部分是来自心理的恐惧，真的是越疼越怕，越怕越疼，越是去体会这种疼痛的部位，疼痛就会加剧。我在露娜家住的这一个星期最大的收获就是程经理和露娜帮我消除了对疼痛的恐惧，他们告诉我说疼痛只是一个表象，它并不代表什么，他只是告诉我说我的身体需要大量的补充热源来修复体伤而已，并没有什么可怕的。带着对原始点满满的信心，回到家里的第二天我就能够躺下来睡觉，也能左右翻身，真的非常开心。现在呢，我只要是觉得疼痛，我就会起来加热红豆袋，在红豆袋暖暖的热敷当中继续睡觉。现在我夜里的睡眠时间延长了，睡眠质量也好了，
我自己感觉到我的身体正在自我修复的过程当中。这一切都要感恩张昭涵医师发明的原始点。我也希望像我一样有疼痛症状的朋友都能够消除对疼痛的恐惧，远离止痛药，用最自然的原始点疗法解除疼痛，修复体伤，早日恢复健康。这一位哦，其实他是肺癌，他的肺癌是什么样的情况呢？听说是百万人当中只有一例，所以其实医生对他的案例是很有兴趣，但是他偏偏他长的部位听说是在他肺部的什么？肺部最下的那个肺膜，肺膜在长癌，对，就很少见到这样子的。所以呢，医生们就会给他做，你跟他做了两次穿刺，有一次就戳破了他的肺，所以他才会疼痛到一年多，这个疼痛都不能解决，靠着止痛药在过日子。各位想想，一个人哦，我们这样看好像没有什么，可是你有没有听到吗？只能够用几个枕头靠一下，能睡几个小时，他都很满意的。各位，你知道他不能躺，我们没有这样的经历，都不太能体会得出来。他到我那边去的时候，他带了枕头来，我说你带这么多枕头，他说我睡觉就是靠着枕头，就这样，半个小时以后再移动一下，然后再半个小时睡，能够断断续续睡上几个小时，对他来讲已经很不错了。然后要靠止痛药，那他也知道原始点有效，他也温敷。可是温敷呢，就像他刚刚说的，背着还在做一些事，对不对？那个热也要进去，不能够说没有，但是总是也消耗掉了。所以他来的时候就告诉他，其实都是要给他们检查出他到底哪里没有到位，也不能用指责他的。像我们常常会听到有些志工，哎，你要运动啊，你要爬楼梯，你去问那志工自己都没有爬楼梯，真的。你有没有喝姜水？你有没有做什么？哇，都这样理直气壮问人家，但其实自己都没做到，是不是？所以呢，我们要很清楚的知道他的困难在哪里，但他也都做了，你也不要指责他，你不要跟他说你爬这样不够啦，你这样子。这个意思说要爬两格，要多少次，要几分钟，对他这么虚弱，对不对？你要鼓励他。但是不管怎么样，像他这么虚弱的人，其实我们怎么样鼓励要胜过于对他的指责。在这种时候我就说，哇，那你真的了不起，你这样的程度你都能爬，哇，那你真的是非常棒。先鼓励他，然后再告诉他，举个例子给他听，也曾经有过像你这样的例子，最后都是靠多爬几次把身体给弄好，这样来鼓励他。那结果他就说，那我现在这么痛，我有什么方法？我就发现是他的温敷出了问题，所以给他做了包裹式的热敷以后，你看看他就觉得那种穿透力啊可以了，但是他还是不敢去走。我们说出去公园去走一圈回来他都不敢走，因为他们有恐惧感。为什么？因为他们会喘，他会觉得自己随时都不可能呼吸，所以他要有人在他身边。所以曾经你就跟他讲，你就要去走，我就在你后面，我开车在你后面，或者你电话就带着，你怎么样你就打电话，我马上来接你。就这样子，他就从这样子去走一圈两圈三圈，慢慢慢慢的增加。所以要他们克服，要我们协助他来克服，来帮助他。像晚上他很疼痛的时候，那他住在楼下，我住在楼上，我就会告诉他，你只要疼痛你就敲门，我就来再帮你按推一下，因为按推他就不痛了，按推完他就不痛，然后再帮他温敷，他至少还可以再睡个一两个小时，对不对？那慢慢的就可以减缓。同样的，有一次他就突然间也浮肿，肿得很厉害，然后一看他自己的脚也水肿，哇，他很紧张，他就看张医师的山西的，他就再仔细看一遍，哎呀，水肿是命危的现象，糟糕了。他就打电话给我，他就给陈经理讲，我一定要来见你们，我现在呀已经水肿很严重了，我现在可能就是接近命危了。所以他一来的时候，陈经理就说，
你是命为吗？看不出来啊，你还能够那么老远开车过来来跟我讲这么多话，你怎么会是命为？然后一讲话他又很开心的，结果他脸真的是浮肿。那因为都是他先生帮他做，那我们当然做久了，我们有经验，我们也知道怎么样深层到位。那他先生帮他做，结果脸还是肿的。结果他来的时候，他就说：“君啊，你看我怎么办？”我们心里都很清楚，他先生一定做，他痛就收手，对不对？没有做到很深层。我说：“来来来，我帮你做。”我帮他做完起来，他自己就照镜子，他就拍一个照片。Luna， 为什么你做完跟我老公做的就不一样啊？我们放那两张照片，你看他水肿，结果呢他就很害怕，他说我这是命为的现象。结果呢我就帮他按推，来你们看看我帮他按推完的照片，鼓掌一下吧。后来我就告诉他，你不要讲你先生啊，因为他已经很努力了。我说只有一种情况，就是他当他按他痛，因为他上背部的三点整个上背部都是非常疼痛的，其实按压都很痛，但是痛要跟他按的又不痛又要深层，哇这是难题哦。各位师公，我们以为要按的深层就是重嘛，这才会深层嘛，可是呢很多师公都问我，露娜你有没有搞错，你要我按的深层又不重，各位有没有办法做到？不容易。所以其实原始点不是在用出力，是怎么收力，对不对？像这样子的患者，你不给他按深层效果也不出来，可是他都会疼痛，所以我们不要一下子就给他按得很重。那他先生呢按的时候，他只要疼痛他就不敢用力了，老公按老婆都会叫的，这里没有夫妻老公按老婆会叫啊，对不对？要不然就是啊。另外一位都会挑剔，对不对？别人按就不会了，所以我就跟他说，不是你老公按的不好，是因为你疼痛他就不敢按。那其实我们也要照按，那按他说疼痛，我就说这点也很痛，对不对？这点就是你的人生痛点，这点一定要解开啊。那我就在他旁边再帮他按一下，再回到那个痛点，再给他深层按一下啊，按个几下，哇，很痛哎！然后我就说，好，这样就差不多了，就帮他再按旁边。等一下回过头来，他再跟你说话，你再去帮他按一下，就是还是有一点点小小技巧啦。其实这个也是学士师兄教我的啦。因为我有一次回来的时候，学士师兄在帮人家做一个重症的时候，他也这样告诉我啊，所以我们都是在互相学习。那这个案例呢，他后来变得这么漂亮的时候，他就把这两张照片都发给我，他就说 Luna， 以前我本来想要去质疑说水肿不一定是命为的现象，他说你可以告诉水肿的人不会命为，是按推不到位啦。好，大概就简单用这些案例来分享，让大家对我们在服务的时候，我们大家有什么可以互相经验啊分享。那接下来我们就请陈经理再来给我们做个结尾。这里面有几个重点跟各位大家报告一下。第一个，我们是几个正能量，正能量是无私的奉献，不要计较。付出去以后，你还期待有什么回报？那个就不应打折扣，对不对？就是付出，就是付出，就是付出。付出到什么时候？就是尽量付出，不要问结果。当你还盼着说有一个倍带薪的时候，这个已经完全不对了。所以我们就是尽量的付出，第一个。第二个，我们自己本身啊，自己本身要有正确的观念，包括自己要有正确的身心灵健康的观念，这叫正能量。所以我们在跟患者接触的时候，大部分都是靠着按推的同时，跟他沟通一些所谓生活正面的一些思想。你们看过那个50年红斑性狼疮，他跟他女儿住，他住他女儿的房子，他要付他女儿房租，啊，这在美国，而他女儿对他要求很多，第一个不准做饭，第二个不准煮东西，所以他没办法煮姜水。我们送他一个电子锅，他是不能煮，所以这样很多事情在他生活中间、感情中间、亲情中间有很多阴影，这个你要帮他开导。
我们帮他付出一半，他自己自我心理的调试是另外一半，另一半是看不到的，非常非常重要的。比如说他回来，我看到又犯了，哎呀怎么样？我说你又犯了，对不对？又跟女儿怎么样了？是是，我放开吧，放开吧，慢慢慢慢开导他才能放下。像刚刚田中先生，他太太说，陈经理跟他讲了有一句话，他听进去了，是什么话？脾气，脾气。我说你再发一次脾气，你就不要来。我是很，当然没有到那么严重，但他知道我的决心，你再发一次脾气，你就不要来。有没有效果？有效果。你看到没效果吗？看到了。但是我不允许你发脾气。各位都知道为什么不允许发脾气？瞬间情绪的急速波动是大量消耗热能。各位都知道啊，在座肯定有经验吧？我相信你们每一个都有经验，不要跟我骗，都有经验。为什么？哪一个没有跟自己的家人发过脾气的？举手。对吧？有经验吗？我们都有这个经验吧？发完脾气以后，是不是人都瘫在那里了？有没有？好像就没有力了，对不对？为什么热能消耗？我跟患者说，热能是拿来活命的，是延长寿命的，不是拿来浪费生气的啊！就每个人都不发脾气，所以现在大概那边的职工那些，包括职工包括患者都不会发脾气。想要活得长久，就不要发脾气。这个是给他一些正确的人生观念，正确的这种正能量，把人家那些性情慢慢调试调试，其实是内外。外靠我们跟他讲的原始人理论跟手法。把它视作内靠他自己。这里前几天有一位患者来从国外回来的，我就不讲名字了。这位患者在国外我已经接触很久了，但我没有时间给他视作，都是当地的师工来给他视作。但是我每次大概一年都会跟他见个两三次面。这次我来了，我碰到他第一句话就说：“你要痛定思痛，没有人救得了你，除了你自己。所有师工是帮你，但是究竟是靠你，同不同意？”同意。对。你这样给他打醒了，他就知道要靠他自己，否则他就是到时候这个施工楼都不好，那个施工楼都不到位，哎，我要去打你，我要去台北基金会，只有基金会同事的同仁能够帮我解决问题。我说都不对，只有你自己能够解决问题。所以那天爬楼梯爬了很多次了啊，那个我们学术师兄给他规定一日三餐，还加一个点心，你知道什么吗？一日三餐，早餐、中餐。晚餐还要加点心，这四顿饭是爬楼梯啊！所以我们学师兄很用心良苦，对，要成就一个患者让他康复，真的很用心，那很用心，让他感受到你们啊，有的时候是恩威并济，同不同意？可以啊，对他太好了。说实在话，太好了给他，他不一定觉得说很珍惜，给他恩威并济。很多患者已经好很多了。我如果再听了你太太跟我说你在家里发脾气，你就不要来了。我刚讲一个头肿的，已经要挂了，然后就回来了。我不是说吗？到底是我要帮你还是不帮你那个啊？到现在没事了，我跟他太太没发脾气，没有，没发脾气，没有骗我，真的没有，真的没有，真的没有。他那个患者很紧张，我真的没有，真的没有。目的达到了吗？心里就好起来了。所以要有方法，我怎么弯着头就拼命干。那回过头来就是我们志工本身，各位都是上了年纪，我也上了年纪，我今年过了2018年，我就叫70岁。可以吗？对吗？鼓掌。如果不是原始点，我大概已经挂了好几年。我是标准的僵直性脊椎炎。各位看到我现在还有没有？有一点点。有点点，没办法，就全部干跑了好几步，否则我就挂了，挂得高高的，挂在墙壁上。我有信心，为什么？我是从这样走出来的。所以我们施工啊，基本上来讲，大部分都不是大部分，绝对是发挥爱心，愿意为社会回馈，愿意为人类回馈。张医师的宏观大爱，他为什么小册子上一改再改，一改再改？他希望这本书能够流传千百年，1000多年以后，孙思邈之后曾出现一个姓张的，姓张了之后，1000年、2000年、3000年、4000年、5000年都出不了人才，因为他这本书已经把他写的最好。各位理解吗？他在写历史，我们在帮他怎么创造历史？我们的宏观是全世界的人类，1000年、2000年、3000年、4000年乃至5000年以后。
只要人类没有灭绝，这种 bio 就永远存在。是不是？我们人能活多久？孔子碰到原始点，我就高高挂在墙上，真的。我现在自我感觉身体越来越好，要感恩，要感恩的回馈，不是回馈给我的家人，都是回馈给我旧金山的那些患者，都回馈给全人类。所以我们十月份我们去了澳洲悉尼，我们去安排了，我们去了三次四次，成就了十月份张先生演讲。我们下一个目标奥地利，跟各位报告，我们都自掏腰包了，我们什么乐在其中，我们乐在其中。宇宙之间有无量的资源，我们不在乎我口袋里的资源，我们会得到无量的资源。所以我从来不为我的飞机票去担心，会理解了吗？所以各位，大家好好集思广益。张先生常常讲，他这两天常常跟我说，我有无常观。我们在家在座的每一位有没有无常观？有啊，真的。哦，明天跟意外不晓得哪个先来，对得起自己，对得起自己。啊，在陪张医师写这本历史、创造历史的过程中间，我们也尽了绵薄之力。他的领着我们走，我们要如实的把这个事情办好，团结起来，真正的把爱心付出，付出到感动，不是你认为你有付出就算了，不是，绝对不要有一种自我感觉良好，我就觉得我做得很好，听不听懂？要让对方感觉到，要让患者感觉到。但这个你要知道，在对方感觉的过程中间，他人没有笨，最笨的唯一的就是自己。所以患者在你的眼神、动作、言谈中间的蛛丝马迹，他都会体会出来你的爱，这就成功了，好不好？